你们知道我现在在干嘛吗？因为我比赛，然后我现在在用马克杯的方式去做熏香。那为什么要用马克杯呢？因为我里面现在添加的是热开水，那我已经帮我的那个尤加利跟顺畅清新加进去马克杯里面，那我就透过热水的蒸汽来做熏香的动作，去做鼻子的舒缓，让我的鼻子赶快就是通了，不然我真的是塞到一个就是头昏脑胀。那如果是小朋友要使用的话，我就会非常就是建议，就是爸爸妈妈一定要在旁边协助小朋友去做使用。那像我们家小朋友就是咳嗽很频繁，所以我蛮常就是使用马克杯，然后滴上我们的顺畅清新啊，或是保卫，去帮我们做舒缓咳嗽的动作。所以我非常推荐，而且像热水，其实它就是像蒸汽一样，那它就是可以帮我们疏通我们的鼻塞、咳嗽或是呼吸道的一些状况，就会非常的适合